欢迎回来。一开始少凯老师要先带我们来看一下大盘。对，那个昨天我跟大家讲过，我说不用急，为什么不用急呢？我们看一下大盘。昨天我跟各位讲过，我说我们去看，我说上涨最起码真的会涨，也会有五浪，对不对？这是我昨天讲的一二三四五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昨天上来连续四根红线，你也不用急，一定会怎么样？一定会有二浪的拉回。好，那昨天我们讲过，重点是这个缺口，这个不能封闭，这是第一个重点。好，那现在第二个重点，是不是拉回来就一定上呢？好，各位，明天很重要，好，明天很重要，明天以后，好，明天以后这个高点要再突破，这个行情才会再往上。如果没有突破，那要小心。如果说明天以后，就是这礼拜嘛，这礼拜今天周三、周四、周五，周四、周五如果没有办法再往上突破的话，又下来的话，那你要小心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我说要小心？不要看内容认为说连涨四天就一定上。我拿一个例子给大家看，我们来看一下去年的，去年的1月26号到2月10号，好，那几个交易日，好，去年1月6号，来，各位有没有看到？好，我把移动平均线放掉，不放也没关系，好。这里几根阳线，一二三四，这里涨得够多了吧？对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这里好几根阳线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里好几根阳线之后呢，再来这个阳线的高点没有过嘞，好，没有过之后，后面的行情都当然就一路往下跌了，是不是？好，这个就是未来为什么我刚刚跟大家讲说，明后天以后，好，昨天那个高点还要再往上做一个突破，好，包含到下周。如果都突破不了，那真的要稍微小心一点。所以这几天很关键。对，好，那至于说这是这几天要观察的一个短线的部分，那长线的部分该怎么看呢？好，现在报名还来得及哈。那今天晚上的8点，好，8点我举办了一场线上的演讲会，好，现在报名还来得及。好，想报名的哈，把扫描我们的 QR code 哈，屏幕下方好 QR code 好扫描。好，赶快来报名，今天晚上8点就开始了，我把今年的行情都规划好了。好，今年的行情我在去年12月5号规划到现在完全跟我走的都一致，完全一样哦，好，整个长线的走势一模一样啊。接下来会怎么走，好，那我今天就不在这里，因为我们今天时间有限，好，那我会在用比较长的时间在8点，如果你想知道的话，好，我们跟大家做一个说明。好，那再来啊，讲我们的分享，我的操作模式的哈。我说我操作模式两个，一个叫右侧交易，一个是底部形态。好，那这个怎么去用？我们说过了，右侧交易和底部形态其实大部分都是买在回撤支撑的时候。好，为什么要买在回撤支撑？因为它风险最小，收益最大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怎么短线保护长线。好，那我们看下一张图卡。好，简单的说，上涨趋势拉回来支撑不破，股票还会再涨，我讲过这个原理，这个就是主力资金还在，对不对？好，股票不会莫名其妙涨，一定有主力资金去推动。好，会推动。各位，这里有一个重点，股票要涨，它一定会推动，会往上突破压力。那我们再来看这一边，好，当股票进入下跌的趋势，只要它弹不过压力，它的下跌趋势都不变哦。好，了解吧？好，了解吧？好，所以你要由下跌转涨，一定是怎么样？也要突破压力，有像这样子，要突破压力，好，了解吧？突破压力之后才会重新进入涨势，好，那所以说下跌的拉回是不能买的，只有上涨的拉回来支撑不破才可以买，好，我解释过这个原理，股票不会莫名其妙涨，一定有资金推动。我们比如说最近流行的碳权交易，对不对？碳权交易是最近才开始涨的啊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蔡英文去访问哪一家公司，然后才开始涨？那要有资金去投票，实际去买，它才会产生涨势。这个叫原理。好，那涨完了没有？是看什么？主力资金在不在？主力资金再拉回来，它就会守支撑，因为它没做完就会守支撑，守住支撑，它就会继续往上拉。哦，理解吧？好，所以说为什么各位我跟你们挑的股票都能挑出强势的股票？原理就在这里，搞懂了没有？好，这很简单的，你逻辑通了，你做股票你就通了。那你逻辑不通，永远在猜低点，我要买最低，那是有毛病的。你就是跟你的钱过不去，好，懂吧？或者哎呀，我买低点来等啊，浪费你的时间，你还赚不到钱。好，只有这种，我说过这三种里面，我选这一种。为什么我只选这一种？因为这让我们能在最快的时间，在最短的时间，用最小的风险
去赚到最大的收益。这个就是涨势拉回支撑买的右侧交易的技巧。不用急，不用追，任何股票一定都有拉回。你只要趋势往上，再怎么样趋势往上也会拉回啊。理解吧？拉回来测支撑看一下，支撑没破进去买，停损就设在支撑下方。你万一错了，你不大亏嘛？对了，你就大赚。好，这个叫风险最小化，收益最大化。好，九二 APP 我昨天查了一下，好，4月20号讲的，好，这个是确定的。好，那基本面我不讲了。好，那我们要讲的是说，为什么我当初跟你讲九二 APP 可以？好，因为我告诉各位怎么样？我告诉各位，它已经怎么样？已经突破，而且它支撑就在这里。好，不是没有时间讲，好，不是没有时间买。哦，它在上涨之后横向震荡，你看支撑有没有跌破？没有跌破啊。那万一破了，你停损设在下面，一破支撑你跑，你会不会大亏？你不会大亏嘛？你用个距离去算嘛？这哪个距离大？是不是这样子？这个亏小的啊，这赚大的，对不对？你不要等到创新高追，因为一创新高追的时候，很容易怎么样？很容易拉回来。一般股票十之八九，只要创新高，一定会有技术性的拉回，好，懂吧？那这个你看嘛，这个停损你会有10%吗？我看连5%，大概了不起就5%，啊，上去30%，是不是？用最小的风险去创造最大的收益，这个就是我的右侧交易的好处。好，那类似这样子的机会有没有？也有哈，我们过去找了很多，当然这是过去式的哈。我们来怎么样？来给大家讲新的股票哈。好，记得永远记得，10%做对10%才可以翻转你的人生，因为所有波段会让你大赚的都是从赚10%开始，会让你亏10%的，表示你的操作逻辑有问题，要么怎么样选股有问题。好，永远记得不要让自己的亏损超过10%，因为你超过10%很难赚回来，10%会变20%、30%、50%，你亏了50%，啊，有些投资朋友的股票给我看，我看的是很摇头。嗯，为什么摇头？你从去年的股票放，有的亏了50%了，怎么赚回来？涨一倍你才回本呢。所以我说，为什么停观念一定要搞清楚？你亏做股票绝对不能亏超过10%，你一超过10%，慢慢的你会变成20%、30%，这一点观念很重要。所以我说10%真的可以翻转你的人生。好，这一点大家一定要切记。好，那我们不讲那么多了。类似911 APP 的机会还有没有？有。好，我昨天也帮大家找，好，也找到了。好，这档股票这也是拉回。好，那拉回看什么？看支撑。好，那最近几天大家也是属于一个什么上下的横向震荡。好，那这个支撑没有破的话，后面应该有机会怎么样？有机会上去。好，那这个跟伺服器相关的，好，这个产业我就不介绍了。好，我说过我只看股价。好，这个叫做题材啊，题材要有资金去推，有资金推看什么？看支撑会不会跌破。说简单就是这么简单的，不要把投资搞得很复杂。其实最复杂的是人性。人性，你想买低点啊，好，然后买错了，基本面很好了，没关系，安慰自己，这个是最复杂的事，不是股票，股票是很单纯的事，你只要搞通了，你就能赚钱。好，再来，我们看下一支股票。好，那这一支股票呢，我们看到哈，它在一个大区间震荡的过程，哈，支撑我们画一条线，哈，支撑怎么找？很简单，把很多个方式的哈。把低点跟低点连接起来，哎，这里就形成一个的支撑。你有没有看？我把这两个低点连接起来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连接起来之后，它上去又打下来，上去打下来，支撑有没有破？买在这里跟买在这里的差别在哪里？是不是追的人套牢了？一创新高去追套，所以我说股票不要买创新高，有没有错？你一追就套，一定会有拉回来。当它拉回来测试支撑，在这里做会不会赚？这原理是不是出来了？是不是？啊，是不是？好，那现在当然他来测试的三次的话，如果我们从技术面来看的话，稍微有一点多重底的雏形，但是呢，这个支撑就不应该再来了。好，他这里去发动的话，支撑就往上提高到这里。好，那当然如果打下来这里不破的话，啊，这个就可上去就有机会。好，那像这种股票就是等拉回。好，等拉回。好，那这个跟什么？好，跟那个电信相关的。好，那就不讲。好。好，啊，所以啊，
你要赚钱一定要怎么样，一定要跟着趋势走，你只要跟着趋势走，赚钱就一定有。我是一个顺势交易者，好，我说过涨势做多，跌势我做空。那各位投资朋友，对你们跌势可能不会做，但是下跌的趋势你一定要判断得出来，你最起码不要让自己手上的股票套牢。好，如果你手上有套牢的股票，不知道怎么处理的，或者你有股票的问题不知道如何解决的，扫描我们的 QR Code， 屏幕下方右下方的 QR Code， 让我来帮助你。好，那还是跟大家讲，今天八年来的晚上八点的对整个财股今年的看法规划，我在去年10月5号，五个月前，12月5号，今天5月5号，对，五个月前我都规划好了，而且到目前走的都跟我画的一样。那接下来怎么走？晚上八点来听我的线上演讲会。好，再来就是我第二个的选股方式，底部形态。那底部形态是怎么样？要么可以追的前提只有一天，刚突破。那只要错过这个机会，就是等回撤。任何的底部形态都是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，过去我们选了很多了，最近有没有新的？也有，也有，这个都是过去的，我就不讲了。最近新的也有，这个就是，这个就是属于底部形态。底部形态怎么做呢？很简单，先把颈线找出来。先把颈线找出来。好，这左边，你要说 W 底也行，反正这个就是一个底部形态。底部形态的前提就是说，好，我这里这一条叫做颈线，当我颈线站上去之后回来就不能再跌破。这个是底部形态，它怎么样，它就成立了。好，那回来没有跌破，这个算是什么？这里是突破啊，这个叫做我的衣服碰到了，这里叫做突破，这里叫回撤。好，那这个回撤颈线有没有跌破？没有跌破。那很简单呢，如果说这只股票我要买的话，我的停损就设在这个低点下面啊，我会等拉回来，拉回来这个低点不破，我问你们一个问题，万一做错会不会亏超过 5%？ 不会哦。啊，做对会不会大赚？会嘛，如果有底的话上去它是有空间的。好，这个就是我讲的，用最小的风险去创造最大的收益。好，理解吧。好，那再来，这个也是，好，这个就是什么样？很明显的看到什么？这个有一个 W 底的形态，对不对？好，突破之后回撤，回撤往上涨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往上涨，这里已经回撤过了，当然再回来就不对了。好，那但往上突破之后，接下来它怎么样？来测试这个支撑，好，这个支撑在这个位置，好，在这个位置。那拉回来，我们的停损就在这下面的位置，那这档股票就可以怎么样？就可以考虑了，它也有无人机的题材了，那要知道怎么样做投资是这样子，你要先把你的风险找出来，你的停损多少，会不会超过 10%？ 如果超过 10% 不考虑，宁愿等，不然就找下一只股票，这是我的操作观念。一只股票如果它离支撑太远，超过 10%， 一般我就不做了。我宁愿等，不然我就去找下一支。通常我不会超10%，我都抓8%以内的，5-6%是最多的啦。我在做股票，停损5-6%是最多的。那你做错不会大亏啊，做对你做一笔，随便赚都好几笔啊，可以亏好几笔啊，懂吧？好，再来往下。好，再来就明天关盘重点的啦。对，不是这几天很关键吗？对，我昨天讲过了，刚刚我讲过了，第一个上礼拜五的缺口，是不是能留下来？这很重要。还有我刚讲的，昨天的高点接下来还会不会过去？如果没有过去，那就真的要小心了。我刚举过例子给各位看了，那我们在操作上不要去追买，拉回来先看支撑，不破再考虑进场。目前盘面上的主流族群依然还是在军工、AI、绿能，还有生。